尊敬的亮学青楼特战队友们，大家好，好好学习，天天向上。今天龙头密探带领大家一起来学习亮学青楼亮线拐点战法第二讲，国底线捉涨停战法。那么在学习之前，我们一起看一下郑总声明，此各点内容只能用于亮友自己学习和参考，未经书面授权不得录像，不得在网络上发布分享和出售，不得作为教学课件对他人授课等，如有违者将追究法律责任。同时要强调的，我们涉及到的教学案例不为荐股，就此实盘盈亏自负。好，我们接下来就来看我们国底线，我们的老师黑马王子称之为探底与回升的生命线，可见国底线之重要性，守住了则保住身家性命，跌破了就丢掉了身家性命。国底线常态是涨，变态是跌，那么我们要把握这个见底回升的机会，那么这就是我们要学习的国底线捉涨停战法。我们都知道金子往往沉淀在地下，沉淀在山谷里，运气好的话，有点淘金经验的人皆可以淘金。好，那么现在就让我们一起寻找藏在国底线里面的金子吧。要想找到藏在国底线里的金子，我们首先就要能够找准国底线，所以我们首先来学习国底线的基本画法。那么什么是国底线，或者是什么是国底？从形态上看，国底是相对于峰顶的某个阶段的最低点，只要我们以这个最低点画水平线，就是国底线。哎，比如说我们这儿，这个就是相对于这个峰顶而言的这个波段的最低点 A 是吧，它这个只要以最低点画水平线就是国底线。那么由于我们实际当中个股的种类性格不同，有的种类比较简洁大气有实力，而有的种类就比较狡猾，对吧？因此说对于不同的种类，哎，那么对于国底线的取点稍有区别。在实际实战操作当中，一般呢是以最低点取点啊，一般是最低点取点，然后根据股性的不同适当调整为实体的低点及收盘价，或者呢参照点，或者说调整为参照点，就是有左侧有参照的，哎，就是左侧的某个低点。好，我们具体的来看一下老师给我们举这个案例，四川路桥，它2010年2月25日的截图。在这幅图当中，它一共有 ABCDEFG， 一共有七个低点。那么由于我们这一个G 点和 D 点以及 E 点和 F 点这最近的两个低点基本持平，所以在这个图中我们就生成了五条国底线。那么这个五条国底线我们看看是如何取点的，哎，基本的画法是什么。我们来看一下 A 点，我们 A 点正常情况下我们可以取这个最低点6.71块，画
这个国底线。但是呢，我们也可以取这个实体，就是实体的低点，就是收盘价画线。为什么？因为在这个图中，它左侧没有参照点，哎，没有，左侧没有这个低点做参照，因此说我们取这个实体的低点比较好，哎，这个就是相当于真底，因为这个真底实体的低点的成交量，它往往是大于虚体的低点成交量。哎，大家从量波上可以看出来，一般的虚都是瞬间打下去比较多，那么相对来说实体位置它的成交量就比较大，所以说它的可靠性相对比较高。哎，由于同时它又是真底。好，这是 A 点，就是取实。 B 点呢，取最低点，因为这个 B 点的左侧刚好有一根巨量，哎，阴，是吧？巨阴最低点与之形成了精准线，这个就是正好和精准线，很简单，就是取虚。 C 点呢，仍然是取最低点，为什么？因为其左侧也是刚好有根阳十字星的最低点与之形成了精准线，就是精准国底线。再看 D 点呢，仍然是取最低点，为什么？因为它左侧它有若干个架柱的重要点位，哎，与 D 点形成精准线。比如说，哎，这一天的最高点，比如说这一天的最高点，比如说这一天的最低点，大家看，这些就是大阴大阳，哎，的高点低点，哎，所以它们都是重要架柱的重要点位，与地点又是形成了多点精准的精准国底线。好，再看 E 点，我们这个 E 点也是取最低点，因为其右侧这个 F 点的收盘价刚好与之形成精准线。哎，这个线我画的有点不准啊，应该向上调一调，就是说这个最低点和这个 F 的收盘价它是基本重合，同时这个 F 右侧一二两天的最低点和 F 的收盘价也是精准，所以这样又是形成了一条精准国底线。由此可见，大家有没有发现国底线的画法有个窍门，就是怎么样尽量寻找与之能够形成精准线的最低点，对吧？或者是实体点画线，你取最低点取实体点都可以，关键是最好能够形成精准线啊。但是呢，如果不能够画出精准线，也不要勉强啊，就是要尊重这个实际的表现，因为这个精准线它往往是代表着主力和庄家的操盘计划啊。那么没有精准线不要勉强，就是要找到那种平衡的感觉就好，哎，就是找到一个平衡，暂时的一个平衡点，就是这个地方跌不下去了，就是千万不要，哎，主观臆断的画线，对吧？那么我们这个地点它就明显的找到平衡，这样找到支撑，所以后面就开始上涨，对吧？这都是自然的一个取点，一个精准。好，凡是由多根国底精准线构成的股票，注意，凡是由多根国底精准线构成的股票，可以判断出这只股票主力的计划性和控盘力非常强，对不对？首先它是有计划的
所以才能够精准。其二，他有没有实力啊？如果没有实力的主力和庄家，即使他计划性有了，但是他做不到精准，可不可以呀？对，他光有计划，仅仅有计划还不行，还要看他实际能不能按照计划执行。如果能够按照计划执行，才说明这个股票的主力它是计划性和控盘力非常强。那么对于这样的股票，我们就要密切关注，随时注意主力的拉升啊。反之呢，反之则如果找不到什么精准线，则说明这只股票的主力要么是计划性不强，要么是控盘不稳。那么对于这样的股票，我们有没有必要在它的身上花费精力呀？哎，就没有必要在它的身上多花费精力，我们要更强壮，更强者。好，精准国底线的画法就是这么样，也就是国底线的基本画法，关键在能够找精准国底线，找强庄啊，顺其自然，能找到最好，没有的话，这样的票呢，我们一般少关注。好，经国底线的基本画法我们清楚以后，我们就来研究一下国底线它有什么功能呢？啊，国底线有三大功能。我们老师强调，根据极点测向的原理，国底线是不是一个极点呀？哎，封顶线是向上的极点，国底线是向下的极点。国底线是主力在某阶段打压测试下降空间的杰作。哎，就是打压测试下降空间的杰作。那么我们老师给我们总结说，国底线具有如下三大功能。第一大功能就是支撑线的作用。那么我们说国底线是主力测试某个阶段下方撑力的支撑线，往往是主力采用休克手法，在国底线所处位置会出现某个阶段的低量柱啊，低量柱是确认这个国底线支撑作用的重要量柱。如果这个低量柱被确认，就会出现上升行情。注意啊，就是国底线常态它就是一个支撑线的作用，这里就需要有低量柱来确认，一旦得到确认，就会出现上升行情啊。我们比如说这里随便找一个 C 点， C 点大家进去看它的左侧是不是一个白日低量，哎，低点左侧有支撑，右侧找到了白日低量之后见底回升，一个波段的行情。所以说国底线第一个功能是支撑线的作用。第二呢，抬升线的作用。那么抬升线什么意思？就是如果某个阶段的国底线，哎，它高于其左侧的国底线，就会出现国底线逐步抬高的状况。如果国底线逐步抬高，这说明什么？相应阶段的持股成本逐步抬高，后期就将出现上涨行情。那么比如说我们这四川路桥这个案例， A B 比 A 抬高， C 比 B 抬高， D 比 C 抬高， E 比这个 D 抬高，就是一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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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国底呈现抬高的状态，逐步抬高的状态，那么它就是抬升线的作用啊。这样的票它后期将出现上涨的行情。好，这是那么第三呢，阻力线的作用。哎，这是我们常态
应该是上涨国底线，但是当我们该涨不涨，就是第三国底线它一旦成为主力线的作用的时候，那么就是要下跌。什么样叫主力线的作用？就是如果某个阶段的国底线低于其左侧的国底线，就会出现国底线怎么样逐步降低的状况。如果国底线出现逐步降低，则说明相应阶段的套牢盘就会增多，后期将出现下跌行情。比如说我们这个中国建筑，它B 国底比 A 降低，而 C 国底比 B 降低， D 国底又比 C 国底先，它是逐步降低的状况。那么是不是每一次下跌都会有新一批的套牢盘，每一次下跌上方就会有一批套牢盘？所以像这种股票，它往往一上涨的时候就遇到这个国底线，反过来遇到这个国底线，它就变成了阻力线啊，就叫阻力线。所以说这个图中这个 ABCDE 对吧，这五个阶段性的最低点，它是逐步走低的对吧，每次反弹都在这个国底线的附近啊就受阻回落了，就充分体现了上升阻力线的作用。好，从这个以上两个图的走势，我们老师给我们总结了一下，就是我们可以发现，第一什么呢，四川路桥的国底线都是精准线，它非常有支撑力，而我们中国建筑的国底线呢不是精准线，因此说它就没有什么支撑力。第二，四川路桥的国底线对应的量柱都是低量柱，国底位置出现低量柱，特别是白的低量柱，它就往往有爆发力。而我们中国建筑国底线对应的量柱却是怎么样，有高有低，你看在这 A 柱它就没有出现明显的低量，在 B 柱呢也是在这个地方也没有出现明显的低量，到后面出现了稍稍有反弹对吧，一旦出现就稍稍反弹，就是不明参差不齐，就是中国建筑的国底线对应的量柱都有高有低，没有爆发力啊。第三，四川路桥的国底线这个节奏鲜明，步步为营，是不是，是节奏鲜明，步步为营，是逐步抬高的，起着抬升线的作用，信心十足。而中国建筑的国底线呢，它就显得很松散对不对，很松散无力，拖拖拉拉，可见这只股票的主力控盘力强不强啊，就不强，显示它的信心也不足，因此说它就表现很弱。好，我们了解了国底线的三个功能以后，它支撑线的作用，抬升线的作用，阻力线的作用，因此说它就给我们带来了不同的预测，涨跌的预测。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来学习国底线的升势预测。升势预测就是一般来说什么样的国底线它会上涨，我们从上述两只股票的对比中，我们应该能够体会到国底线的妙用。好，那么我们就来讲讲看，再来看看国底线形成之后，特别是
精准国底线形成之后，其支撑力非常非常人所能理解。因此说，根据其支撑线的功能，我们可以预测其身世的走向。还是我们来看一下四川路桥2010年这个2月25日的日向截图。那么在这幅图的当中 ABCD 啊，大家看这幅图当中的 ABCD， 它四根大大的阴架柱，是不是四根大大的阴架柱突然下跌，但是其对应的四根阴量柱却什么呀，成倍的缩小。显然这里是什么，就暗藏切机，暗藏玄机。它是什么？假跌，对吧？是假跌。为什么说是假跌？我们先看看 A 柱，它是缩量一倍，是典型的长阴短柱，是长长的阴架柱对应短短的阴量柱。按照三线规律说明什么问题啊？既然下跌量所缩小，说明什么问题？是不是卖盘比较小啊？对不对？没有人肯大量的卖出，那么主筹码在谁的手上？主力和庄家的手上。如果是真跌，主力和庄家是不是会大量派出筹码？好，这里见。好，我们再看 B 柱。 B 柱虽然这个量柱略略高一点，但是我们这个架柱它是不是比 A 柱更长啊？所以从量价双向对比合一看盘来说， B 柱仍然是长阴短柱。好，我们再来看 C 柱。 C 柱这个架柱是不是明显的是长，比 AB 都长，但是量柱却是明显的比前边是缩量一倍，那么它更是标准的长阴短柱。再来看 D 柱。 D 柱呈我们当时的是不是叫低的量柱啊，这个 D 柱，对吧？那么由 D 柱真底形成的国底线与左侧的国底线，看到吗？这就是我们刚才讲的真底形成的国底线与左侧的国底线是无缝重合。其后两日的最低点，这两日的最低点与地柱真底又是无缝重合，这个一条线上一条国底线横切了11个架柱的端点，都在7.95块，对吧？高点高点高点，哎，高点低点啊，就有11个端点，且有7根低量柱托底，对吗？1、2、3、4、5、6、7，是不是有7根低量柱托底啊？在这个国底线上，所以说这样的国底线，注意啊，一个是精准线支撑，一个是低量柱啊，这就是这个量价关系，能够支撑回升的量价关系。这样的国底线其支撑的力度极强，股价好，对于国底线的身势预测，我们应该从该股自国底线回升的力度来进行研判，也就是对国底线的升势预测，我们应该从这个国底线回升的力度来研判。从哪个几个方面呢？一共要从3个方面。第一个方面就是关注触底回升的时间。那么触底回升的时间是越短
约好，一般呢是以3到5日为好。如果时间长了，是不是就拖拖拉拉了呢？就失去了彻底回生的意义。而我们这个案例当中，四川路桥他彻底怎么样啊？哎，三日就回生，这是最好的啊，最好的。第二，关注彻底回生的阻力。那么彻底回生的阻力，它是彻底为好，就是说一般回生先要彻底阻力。阻力位以大阴上方的实体定位，有时候以虚线定位啊。当然我们还可以结合一下鬼门关啊，鬼门关大家要注意。本例中的地线，我们来请看，哎，本例中这个地阴架柱，哎，我们叫地阴架柱，它的实体上方是不是第一阻力位？哎，这个地上面是这第一阻力位。那么我们这个 C 阴架柱的实体上方为第二阻力位， B 阴架柱的实体上方为第三阻力位，当然我们这个 A 阴架柱的实体上方就是这个波段的最后的顶部，哎，最后的顶部啊。那么大家看一下，是不是每次它都是促解啊？是不是每次都促解啊？第一阻力位促解过了，然后这个促解 C， 促解 C， 然后再过，过了以后回柴之后啊，在这一天促解了 B， 所以说一旦促解过以后，它后面再攻的往往就是容易过得去。这个就是我们的侦察病，往往侦察病比较多啊。这个我们在其他的时候跟大家讲，也就是说错底回生的阻力，那么是以错解为好，哎，错解为好。第三方面，关于错底回生的节奏，哎，我们错解还怎么个错解？关于错底回生的节奏，我们这只股票从国底线回升的时候，第一天是上市阻力第一阻力位，哎，就是我刚才讲这一天这样子。第二天是过了第一阻力位，好，我们怎么样？第三天它就什么呀？哎，就上市第二阻力位，而第四天呢过了，就是过了这个第二阻力位。第五天在第二阻力位下蓄势，第六天即上市第三阻力位。这一试一过，一试一过，一试怎么样一过，交叉运作，节奏感非常的明显，说明这个主力做盘是不是有张有弛，收放自如啊？哎，出几过，出几过。那么从第七天开始，第七天、第八天、第九天，又在第二主力位下方蓄势三天，啊，这个第十天就直指第三阻力位，然后三天时间怎么样？叫做咬住第三阻力线，做上下微调，是吧？上下微调就是咬住这个第三阻力位。大家注意，这种往往就是突破的前兆，但是呢，给人的感觉是上攻乏力，对吧？好像是过不去，可是最后这一天2月25日非常有意思，它的开盘价透露了主力的勃勃雄心。因为什么？
这天的开盘价正好与其左侧的五个支撑点含 B 点啊，五个支撑点含 B 点，形成了精准支撑线。再看一、二、三、四、五、九块钱。那么，凡是有三个支撑点的精准线，它就有上攻动力。A 就是三号战法啊，这也是三号战法的一种。就是说，一个、两个、有三个，左侧有三个支撑点的精准线，它就具有上攻的动力。而我们这只股票，它这个里面竟然有五个支撑点，哎，我们老师说，其上攻的动力将倍增无疑，哎，将是倍增无疑。好，所以说大家就请注意一下，该股的触底回升的节奏还有一个要点，它是什么呢？它回升的节奏是先慢，对不对？这个也比较慢，尤其是第二段是不是比较慢？但是这一段明显是不是比较快了？也就是说，它的回升节奏是先慢后快。从股性上看，哎，我们老师说第一个阻力位 A 是股性出活状，哎，就从这个地方初次表现就跟人家看着这个股性比较活。哦，第二个阻力位呢是股性灵活状，哎，跟人家看见是不是很比较灵活呀？一冲一过，哎，分析过了以后还要下来蓄势。哎，股性灵活就是给人家感觉就是这个主力庄家非常的灵活。啊，第三阻力位是股性激活状，哎，他这个就活跃起来了，对不对？哎，就是马上就活跃起来了，逐步升级，对吧？哎，就是说从股性出活状、股性灵活状到股性激活状，逐步升级必有好戏啊。那么大家看我们该股接下来的走势，哎，怎么样？太精彩了，这个精准回踩，随后就是一个板、两个板、三个板，也就是这个股票从我们老师讲解的第二天开始连续三个涨停板，精不精彩呀？非常的精彩，大家。所以这一个重不重要？哎，把这个看懂了，对我们寻找短期的龙头牛股非常有好处、有帮助。这个大家说是不是国际线做涨停战法呀？啊，大家好好体会一下，啊，如何跌的，如何涨的。量价关系是如何的？好，我们说老师经常给我们强调，我们不仅要把握涨的机会，我们还要躲过跌的风险。我们只有躲过下跌，才能够更好的享受上涨。也就是说，我们刚才是看了国底线预测四川路桥的身世，是不是令人拍案叫绝呀？令人无不叫好。但是我们确切不可以认为国底线它只是预测身世的法宝。那么对于预测跌势，哎，对于跌势的预测，国底线也有它的奇妙之处。哎，让我们接下来就来结合我们案例来看一看这个国底线预测跌势的奇妙之处。就是说，无数的事实告诉我们，国底线一旦形成啊，它是不会轻易跌穿的。按照集体测向的规律，一般到国底线位置它不会轻易跌穿，它应该回升。但是
一旦该回升不回升，一旦有效跌穿，那么怎么样，最好是出货待机，要出货来，不然的话那就很不舒服。好，让我们就看看这个中国建筑这个走势图。大家请看，我们这个 B 柱大阴啊 ，B 柱啊，好看，这个大阴跌破了这个 A 线 ，B 柱大阴跌破 A 线，应该出货，对不对？你应该出货。那么你后面那涨了吗？你知道它涨，有的就不涨了呢。哎，你这一天就要首先出来，对吧？如果我们没有出货呢？如果我们没有出货，到了 A1 处，哎，涨上去了，但是后面这个 A1 处再次跌破，中阴跌破我们这个 A 线的时候，要不要出货啊？那么就应该出货了。如果不出货，是不是我们就要享受连续八天的大跌？假如万一，哎，我们错过了 A1 处没有出货，我们到了这个 B1 的位置，是不是又跌破了 B 谷底线呀？那么在这地方 B 谷底线该回升不回升，它跌破，按照我们拐点转向规律，是不是叫加速下跌？所以说在 B1 处，哎，也要出货。所以说大家看看这 A 谷底线 B 谷底线是不是给我们提示呢？一二三，哎，三次宝贵的出货机会，我们有没有理由不重视谷底线呀？又就是谷底线不能跌破，一旦跌破必须出货。我们再来看 C 啊，这个 C 从这个 C 到 D 这是一大段，哎，是一大段可以出货的走势。我们这个股价多次是不是在这个 B 线受阻啊？哎，这个之间多次在 B 线受阻。C1， 哎，大家请看 ，C1 和 D1， 哎，这个是 D1， 这是 C1， 是必须出货的环节。那么我们能够结合封顶战法，不过封顶出货更好。但是就是说，最后在 C1 跌破了 C 线。D1 跌破了 D 谷底线，都是必须出货的环节。如果我们不能够出货，是不是后面这说的怎么说呢？既赔了钱，又赔了时间，还赔了心情，对不对？就将再度忍受绵绵阴跌的煎熬。好，再来看 D 柱，再来看是 D 柱，从 D 到 D1， 它这个地方积压了二十天的套牢盘，这个中间有二十天的套牢盘，其实在 E 这个地方触底反弹，是不是触底反弹？结果依然要在地线，哎，到了这个地线的这个谷底线的时候就直回，对不对？就向下，所以然后消化地线的套牢盘之后才能够向上，就是说这地方必须把地线这个位置套牢盘消化掉之后才能够上攻，对吧？那么我们王子老师说，当时有很许多这个名博
推荐的 A 股。我们老师在预测房跌的时候啊，有一些名博在推荐。所以截止老师的书稿截止的时候，3月5日，2010年3月5日的时候，该股仍然在地线受阻，连续调整3天。明博看好的时候，我们老师提醒就国底线继续调整了3天。所以对于这样的跌势，我们能不能够事先预测呢？我们能够事先预测吗？能。我们老师能根据国底线的阻力作用，这个就是充分利用了我们国底线的三大功能，阻力线之那个功能的作用，我们完全可以提前预测即跌势和跌幅。那么我们请看，进一步来看这幅图，就是这幅图还是我们刚才这幅图，我们可以发现3个预测的要素。老师为我们总结了3个预测的要素。第一个，破下方平衡线是跌，就是破了下方的平衡线是跌。我们在这个 A 处在这个 A 处的上方，就是这个位置，对吧？这个位置它有一个抵抗性的下跌平台，什么呢？就是以这个脊柱左侧中阳，脊柱左侧这个中阳的底部画一个平衡线，也可以呢在我们这个脊柱收盘价画平衡线，这是中大阳的虚底平衡线，这是中大阴的实底平衡线。因为我们记住左侧的这个首日最低价，记住左侧首日，这是新上市的时候最低价怎么样，与我们的记住的收盘价持平，它形成了精准线。所以在这里画水平线平衡线就是比较可靠的。那么这2道平衡线都有预测的作用，一个是这个阳的虚底平衡线和这个阴的实底平衡线。无论股价跌破哪道平衡线，都应该看跌，都应该是看跌，就是重要的平衡线能不能跌破呀？不能。我们这根中阳的中阳架柱的平衡虚底平衡线跌破，后市看跌。我们这个大阴的实底平衡线跟左侧形成精准国底线，如果跌破了也是看跌。也就是即使假如我们这个第一道平衡线没有看跌出货，那么我们第二道平衡线一旦跌破了也应该看跌出货。就是说在这个位置跌破这个记住左侧的阳的底要出货，后来呢跌破了我们记住的实底我们要出货。也就是说破下方的平衡线是跌，记住了吧？破下方的平衡线是跌。第二呢，价量同步，价量同步阴柱是跌，就是下跌放量的阴柱叫称作价量同步，下跌放量的阴柱叫价量同步，它往往就是是跌。好，我们看记住以及还去住这个记住，大家请看，对应的阴
柱，是不是？是不是价量同步啊？哎，就绩点对应的。好，这是价柱，是比较大。然后量柱呢，它也是比较大，没有明显缩量，所以这是量价同步，是真跌。大家注意这里面啊，就是这个没有出现明显缩量，量价同步是真跌。再看 H 点，这个 H 点不是说三亿吗？是不是假跌呀？不一定。为什么？要看它的双向对比。因为 H 点对应的阴柱，它是价柱比较小，所以量柱也比较小，所以这个还不能说它是假，也是真跌。只有如果价柱非常大啊，量柱缩三亿，那才是假跌，对吧？尤其还有的是我们这个 H 点的开盘价与季点的收盘价基本持平，对吧？且收盘价它是低于我们这个第二道平衡线的，就这个收盘价跑到了这个平衡线的下方，怎么样？应该看跌出货。其实我们这一天，哎，一个犹豫，哎，再等一等看一看的心态，犹豫不决，没有在 H 点这个出货的话，看跌出货的话，次日大家看这个开盘价与 H 点的平开低走，哎，这一天是平开低走，是不是应该继续看跌出货呀？就是说有的时候大家就是在有一个问题，什么叫真跌，什么叫假跌？哎，量价同步的下跌就是真跌。只有怎么样，哎，这个长阴短柱的下跌才是假跌啊，这是试跌。第三个，以第一国底线测算它的跌幅，哎，以第一国底线测算跌幅。那么我们第一图中的第一国底线是什么地方呢？哎，第一国底线我们就是要往往找这种密集成交的地方，就是我们这个 A 线它是第一国底线。为什么？因为该线为第一筹码密集区，大家看是不是这个是在这个地方围绕着这个 A 线上下，这个地方是密集成交区呀。所以这里面是不是后面下跌以后，这个地方的套牢盘就最多？哎，根据我们老师从大量的案例中总结出来的规律，凡是在第一谷底线堆积大量筹码的状况，必须有 25% 到 30% 的跌幅来消化这里的筹码。哎，什么叫超跌？我们一般老师讲，一般要 30% 以上才叫超跌。所以像这个第一谷底线，也就是像这种状态，它后面一般还要有 25% 到 30% 的跌幅才能把炸的筹码消化掉，就是逐步搬移或者消化。好，请看我们老师，哎，这个区间的统计图上的区间的这个最后这个位置跌幅刚好为 25.04%。哎，那么就是说我们大家呢也可以用用这种方法啊，然后去算算其他的股票这个跌幅，看看是否可靠啊。那么通过我们老师的研究，这个跌幅的计算方法是有效的啊，一般，所以说我们一般跌幅在超过
30左右，我们有可能就有抄底的机会。好，这就是国底线的跌势预测，一个破重要平衡线，第二个量价同步，第三个它的跌幅一般要25%-30%，这就是国底线的跌势预测。国底线不既然有升势预测，有跌势预测，嘿，它还有横势预测啊，还有横势预测。好，接下来我们一起来，再来一下，探一探，学搞一搞清楚国底线横势预测。量学非常有意思。我们大家都知道，股市的走向它有几种形态呀？要么是上涨，要么是下跌，对不对？那么在上涨和下跌的中继，有时候有什么？会有一种叫横盘。也就是说，股市的走向只有三种形态，一个是上涨，一个是下跌，一个是横盘。那么横盘是干什么？横盘多数是个股寻找方向的过渡，对吧？他们横着横着，要么是上涨向上突破，要么是向下，对不对？就是下跌向下突破。那就横着横着，它还是要选择方向的。那么问题是，到底横了之后是上涨还是下跌呢？这个意义非常重要。因此说，对横势的研判，我们老师说，有时候比研究涨停还重要。因为它一旦横了一段时间以后，下跌它就会跌得很多，就会加速下跌，上涨也有可能会加速上涨。所以说它比研究涨停还重要。但是呢，横势的预测比涨势和跌势都难。难就难在什么？它模糊。难就难在它没有方向。但是呢，实际上呢，我们这个世界上没有绝对的横势。我们就像我们伟大的领袖毛主席说过，不是东风压倒西风，就是西风压倒东风。任何横势都是有方向的，只是其方向隐蔽，动作温和，需要我们干什么？从蛛丝马迹当中辨别起方向。那么我们许多投资者在学习量学技术的过程当中，往往只注重表面的形态，而不注重本质的分析，不注重量价关系的分析，只会仿照葫芦画个瓢，不会透过现象看本质。如果我们是这样的学习，拥有这样的学习方法和学习态度，就不利于我们看透横势，对吧？这个形而上学是最可怕的啊！特别是学习战法的时候，如果不能够透过现象看本质，那么往往就会犯形而上学的毛病。形态只是现象，规律才是本质。只有抓住了规律，才能够运自如。那么国底线横势预测的规律在什么地方呢？让我们请看一下，这是历史上的中天城投，现在呢是中天金融，2010年3月5日的日向截图。我们来看一看这里面的 A， 我们先看 A 柱，它是向上跳空的黄金柱，
也就是 A 柱滞后向上跳空，它形成了黄金柱，是元帅柱，哎，就是不仅是黄金柱，而且是元帅柱，就是黄金柱的高级形态。我们按照《亮柱擎帐亭》一书当中应该怎么样啊，哎，在其前一日跳空处画一套水平线作为黄金线，就是以 A 柱的石顶画一条黄金线。哈，见证奇迹的时刻到了，我们以这个 A 点画出的这一条黄金线居然以与这个相隔六个月以后的 A1 点无缝重合，形成了精准国底线。就是说 A 的最高价和我们 A1 的最低价都是14.55块，这就是说 A 黄金线与 A1 国底线共享一条精准国底黄金线。哎，又是国底线又是黄金线，有精准，所以称之精准国底黄金线。好，接下来我们就来看这个图中两处的横式。哎，这个图中两处横式，从这个 C2 到 C 处，我们老师给他画了一个方框，也就是我们平常经常听到的箱体，在这个箱体内的走势基本上是横盘，但是我们从它的第二波和第三波的什么样啊，小波顶逐步缩短，也就这一波比它缩短，这一波比它缩短，从第二第三波的小波顶逐步缩短，可以发现这个箱体怎么样，箱体内的走势是逐步向下的。到了 C 柱的时候，它就完全失去了上攻的动能，就无力上涨了，一根架柱下跌，股价即掉到了另外一个世界去了，跌破箱体以后到另外一个世界去了。好，我们再看 B 框，就是这个框也是一个箱体，箱体内的横盘走势比较均衡，是不是上下比较均衡，而第二波第二波第三小波的波顶，哎，第二波第三波这个波顶怎么样啊，几乎是持平的。但是以我们这个 B1 的收盘价，哎，以我们这个 B1 的收盘价和 B 处这个地方的最低点连线，形成了实体什么呀，实体国底线。然后这条实体国底线将这个箱体一分为二，上边一部分下方一部分，我们好好的仔细一看，箱体内三分之一这个里面是不是空的，重心在什么呀，在这个箱体的上方，暗示着这个箱体的下方是不是有撑力呀，哎，暗示着这个箱体的下方有异常的撑力，这些细节就是告诉我们什么，所以这个箱体内的横盘实质蕴藏着向上的趋势，是不是？果然到了 B 柱的时候，
倍量拉伸，冲出箱体，然后让又是向另一个世界奔去，哎，脱离了这个世界。所以事实证明了，验证了我们老师的判断，就是说任何的横式都有方向，不是向上就是向下。哎，真正一直在那个横着的骑墙是不可能的。所以我们关键是我们要善于在这个横式中准确的预判其未来的方向，叫未雨绸缪，跟着主力的方向操作，就是通过这个箱体那边就是要预判主力的操盘意图，它的方向。那么研判的方法是什么呢？哎，横式研判的方法，涨跌的方法，就是以国底线为参照。哎，第一个就是以国底线为参照，将横盘处的高点连线啊，如果连线向上则趋势向上，若连线向下则趋势向下。也就横盘处的高点连线，哎，如果向下往往后市看跌，如果向上呢，像这个地方真底都在抬，真顶在抬，这个真顶在这儿，这正实际上它是有点暗藏着向上，那么后市往往向上，趋势向上，这是第一个。第二个，阴阳对比，哎，就是阴阳对比，就是说如果这个横盘的图中是绿肥红瘦，它趋势要向下，就在这里横盘当中下面成交量是绿肥红瘦，往往它后面继续下跌。如果横盘的图中，哎，下面对应的量柱是什么，是红肥绿瘦，这个往往预示着后面的趋势向上。大家看这些知识点，王子老师给我们讲的清清楚楚，我们平时有没有注意啊？好多量友就没有很好的注意，对吧？这是第二。那么对应的操盘策略呢，对应的操盘策略应以拐点转向的原则，抓住切记适时进退。也就是说，在我们这个例子当中， C 点它就是向下的拐点，加速拐点，我们就要出货。而我们在 B 处的点呢，它就是向上的加速拐点，我们就应该伏击介入啊。所以说，那么按照阻力线的划分原则，该股目前的阻力线阻力位是什么？哎，就是我们 C 点实体位这个开盘价。哎，就是我们按照行情发展到这儿了，我们按照阻力位的划分原则，就是这就是阻力线啊，它是什么呀？是这个 C 柱，哎 ，C 点实体开盘价。那么我们以 C 点的开盘价画一条水平线，大家看，哎，刘谦说见证奇迹的时刻又出现了 ，C 点的开盘价和截图日的最低价无缝重合。它都是17.5块，而这条水平线呢向左延伸，一线契合了6个端点，大家看一看，哎，契合点，契合点，契合点，
对吧？契合定，契合定。所以这是一个，又是一个什么不可多得的精准线。那么从该股最右侧最后三天的这个情况来看啊，那么该股是倍量拉升后的缩量一倍，价升量缩，明显异动。倍量拉升是异动，倍量下跌也是异动。哎，如果不是地产股的话，我们老实说，该股哎极有大幅拉升的可能性。既然它是地产股呢，又是政策调整，哎，所以说能有如此异动也不简单。实际上这个地方就是回踩什么呀？精准线。精准回踩精准线，像这种量价关系，正常情况下应该要有一个大涨的表现。好，说了半天，大家还是关心你这个国底线捉涨停战法没怎么讲啊，对不对？啊，没有怎么讲啊。好，我们接下来通过前面的学习以后，我们再来进一步研究。过底线什么样的条件能够出现涨停，就是我们过底线涨停预测。哎，过底线涨停预测。那么我们老师告诉我们说，每只股票都有其过底线，但是并非有过底线的股票都能够出现涨停。好，那么什么样的有过底线的股票才能够涨停呢？通过前面的学习，老师给我们总结了四点，过底线预测涨停四个要点，这个很重要，这就是这节课的最后的核心关键。过底线涨停之前有长阴短柱，那么前面讲过，长阴短柱是什么？是主力借势强力洗盘的假跌，对吧？我们这个大家刚才讲过了，不是量价同步的下跌，价柱长长，量柱缩背，这种就是假跌，长长架住，量住储备，长阴短住，长阴短住，长阴短住，这就是假跌啊！大家搞清楚什么是真跌，什么是假跌。量价同步的下跌是真跌，而长阴短住式的下跌是假跌。那么假跌的目的是什么？是迅速挤出筹码。哎，挤出对手盘的筹码，挤出前期的散户的筹码，为后面的拉升怎么样减轻阻力。那么我们这个四川路桥，刚才说 ABCD 这四根长阴短柱就是典型的假跌，其假跌的特征就是缩量，缩量就是主力没有出货。那么既然缩量下跌，向下打出这么大的阴架柱是干什么？是吓人的，对不对？既然假跌，哎，假跌后面时机一到，必然上涨，必然飙升，这是第一个条件。第二个要点，过底线之底要现白日低量。哎，我们前面比较过中国建筑和四川路桥，啊，中国建筑为什么过底线不能够上涨，啊，四川路桥可以，就是因为我们四川路桥的过底都是有白日低量的出现，就是白日低量的出现，一方面显示主力不出货。主力有没有出货？主力出货会不会出现白日低量？不可能，对吧？
那么除了主力不出货，另一方面如果这个市场上面有抛盘，那么能不能出现白热低量？也不能出现白热低量。就是主力没出货，当前的市场呢也是不愿意出货，这个就是主力用休克疗法制造的。休克的目的就是试探市场对我们这个当前最低价的反应，对国底线附近的价位的反应。如果在这国底线大家都不愿意出货的时候怎么办？是不是只有上涨啊？哎，股价就要肯定要提升，就是要上涨。如果连续抬升价位以后而成交量不大呢？哎，上涨了成交量也不放大了，这是什么呀？是不是吸售啊？这是不是主力控盘呀？哎，就是大幅，既然主力控盘了，就是大幅拉升的前兆。所以我们这个四川路桥在其底部是不是连续出现连续两次出现白日低量柱，对吧？这地方出现白日低量柱，到这地方又出现白日低量柱，是吗？所以后市看涨。而我们中国建筑，对吧，那个图刚才讲过 ABDF 四处都没有出现白日低量柱，对吧？只有 C 处出现低量柱，但是不走白日解拉升，它无功而返，后市看跌。就是第二个条件，以及国底线要现白日低量柱，最好形成低量群。我们这个地方是连续11日，这地方连续3日，这地方还有个缩21下跌，所以非常的漂亮。第三个条件，国底线之后应该触底即升。哎，什么强装？强装探到底以后，它马上就会甩开跟风盘，触底即升。就是触底即升，强调时效，即触底后应该尽快拉升，迅速解决战斗。一般在3到5日内突破第一个阻力位，这个就是强装的表现。哎，超过5日就不强。然后在3至5日内突破第二阻力位，为什么？因为时间一长，夜长梦多，对吧？就增加了变数，就难以迅速制造涨停板了。只有这些这个时间效应比较明显的，说明它是强装，对吧？哎，就是能够时间能够比较迅速的控制的比较迅速的，强调时效性的这些主力庄家本身就是一个强庄。反过来说呢，那种拖拖拉拉的缠缠绵绵的，哎，5天以上8天的甚至更多时间他还不起来，多数像这样多数会很久必跌，哎，很久不涨必跌，多数会跌破国底线，对吧？大家体会到吗？哎，真正的强势的国底线它就是触底即升这样的案例，就跌，否则就是跌破国底线啊。所以这样的案例会很多，我们大家多看看。这是第三个条件，国底线是之后应触底即升。第四个出涨停板的就是阻力线之前应蓄势突破，就是遇到阻力线它一般先要蓄势一下，对吧？我们四川路桥的拉升过程非常经典，对吧？我们就是前面已经讲过了，它遇到了阻力位前蓄势一天过线，然后出现一天出现一天过线，再出现，是吧？这个地方前面很漂亮，步步为营，自己突破，充分体现。就从这个表现我们要看清什么问题呢？就是看清楚这个主力庄家他的操盘，哎，是收放自如。他如何才能做到收放自如啊？
如果他没有控盘的话，他能不能收放自如啊？是不能的。就是说，通过主内这个收放自如的操盘，告诉我们这个主内是控盘了，他是有实力的，对不对？关键是有实力，有实力是强者，他才能够制造涨停板，对不对？相反说，我们中国建筑，他就怎么样？哎，他就是突破四线，第五天突然拉升，一口气冲过两个主力位，对吧？元气大升，他就是很冲动，计划也不强，控盘力也不强，对吧？所以最后中国建筑他就不强，表现的就不好，就没有个涨停板，上攻就无力，对吧？我们重点就是要好好的体会这个四川路桥这个节奏，哎，好好提一下国底线涨停又是四个要点，在我们四川路桥这个案例上的精彩的表现，哎，大家好好把这个案例记在脑海中，包括昨次的精准国底线。所以下次遇到这种股票，大家看好了，肯定后面要上涨，好吧？这就是国底线捉涨停战法的精彩学习。好，我们今天的学习就到这里，谢谢大家。